人的一生总会碰到一连串求不得的苦，长生不老，青春永驻，求不得苦；无灾无病，身体健康，求不得苦；一本万利，官运亨通，求不得苦；百年好合，姻缘美满，求不得苦；望子成龙，望女成凤，求不得苦。很多人穷极一生，汲汲营营所追求的财色名利，到最后是落得井中花，水中月，竹篮打水一场空的下场。为了满足无止境的欲望，有的人不择手段，有的耗尽能量，有的还不惜付出沉重的代价。得不到，心有不甘；得到后，更怕失去，整日患得患失，备受心灵的煎熬。这求不得的苦是佛教四圣谛之一，被称为苦谛。对于我们所渴望的东西，无论是物质的、感官的，还是心灵的，本质都是无常的，使得追求这些欲望成为一种痛苦。求不得的苦难与生命的无常性密切相关，因为一切都是无常的。当我们过于把快乐依附无恒久自信的事物时，这错误的观念和认知就会放大人们不切实际的期望，把我们推向痛苦的深渊。我们进一步探究为什么会事与愿违呢？我们可以从3个层面来看。第一，德不配位。易经说，德不配位，必有灾殃。德薄而位尊，智小而谋大，力小而人众，险不及矣。大意是，德行不匹配位置，肯定有灾祸诞生；德行不行而位置尊贵，智力浅薄而谋略庞大，力量弱小而负担很重，很少有不遭受灾祸的。所以有些人发了大财或升了官，结果就生了一场大病，家中灾难不断。一些暴发户或中了大彩的人，因为挥霍无度或被人设计，结果又被打回原形，这种例子屡见不鲜。我们都说这是福报不够，实际上就是德性不够，德不配位。从佛教的因果观念来看，我们过去的行为积累了一定的因果，那么现在和将来的经历就会受到这些因果的影响。有时我们的愿望可能与我们过去的行为不一致，导致事与愿违的结果，这跟德不配位的理念是接近的。既然德不配位是事与愿违的原因之一，那要如何做到德位两相配呢？古训厚德载物，要撑得起大福报的能量，就要有大德行作为依据。明代思想家袁廖凡在写给儿子的告诫书《廖凡四训》里，就用自己的亲身经历，结合大量真实生动的事例，告诫子孙命运可以通过自身的努力而改变。只要行善积德，勇于改过，就能扭转命运。他自己在实践这些法则后，在寿命、功名、子嗣等诸多方面均远胜于早年命理高人对他命运的推算。这便是但行好事，莫问前程。当德性提升到一定高度，就配位了。再来，事与愿违的第2个原因是愿力、行动力以及认知不吻合。愿力、行动力和认知不吻合，可能导致一系列不利的后果。当这3者不同步时，意味着内心的渴望与实际的行动之间存在不协调，这可能阻碍个人的成长和发展。例如，如果一个人内心渴望成功，但缺乏实际的行动来实现目标，那么他们很可能无法取得进展，最终可能会感到挫折和沮丧。此外，愿力与行动力不一致，还可能导致个人在追求目标时出现动摇和犹豫不决，因为他们的内在动机与外部行动之间存在冲突。事情来了，他们常常分不清事实和情绪，便急于做出判断。烦恼、焦虑、恐惧和担忧等负面情绪纷至沓来，让他们无法冷静应对，整个人被情绪所困，内心消耗严重，无法及时识别幻想和客观事实。这种情况下，个人可能会陷入困境，无法做出明智的决策，从而错失机会或陷入失败的境地。此外，当愿力、行动力与认知不匹配时，个人还可能失去对自己的信心和动力，导致自我怀疑和消极情绪的增加。愿力、行动力和认知同步是成功的关键，正如谚语所言，有志者事竟成。当愿力、行动力与认知相辅相成时，个人将获得强大的动力和能量，从而能够克服困难，实现目标。
举个例子，想象一个人有着强烈的愿望成为一名成功的企业家，他怀揣着创业梦想，充满了对未来的渴望和憧憬。然而，单凭愿望并不足以实现成功，他需要将这种愿望转化为具体的行动，比如深入研究市场，制定详细的商业计划，寻找合适的合作伙伴等等。通过将愿望转化为实际行动，他开始着手创业，不断努力奋斗，克服各种困难和挑战。在这个过程中，他的愿力、行动力和认知能力紧密相连，相互促进。他的愿望激发了他的行动，而在行动过程中，他越挫越勇，以睿智做出正确的判断，看到成效，增进愿望的显化能力，形成了一种良性循环。最终，他克服了种种困难，取得了事业上的成功，实现了自己的创业梦想。可以看出，当愿力、行动力和认知同步时，能给我们带来巨大的力量。第三，宇宙的保护。有时候，事与愿违也可能是宇宙或高我对我们的保护或引导。我们的愿望可能不符合我们长期的灵性成长，而所求不得可能是宇宙为了我们的利益而调整我们的方向。某些看似不顺利的事情，可能是宇宙为了更大的目标或灵性的发展而让我们进行的淬炼。真正有福报的人，在做不如法的事情的时候，他们的生活就会出现逆境来警醒他们，给予警戒。毕竟，如果所求的事情没有以正义正念作为基础，若愿望实现了，要背负的果报是不堪设想，甚至是得不偿失的。之前所有累积的福报，就可能就化为灰烬了。若我们尽了最大的努力后，还是没办法圆梦，那我们要以怎样的心态去面对挫折呢？佛教强调通过正面的行为、慈悲心、正念、智慧和禅修来塑造自己的心灵状态，从而显化愿望的实现。尽管佛教鼓励超脱我执与欲望，但这并不意味着忽视了追求目标的努力。通过正确的态度和行为，我们可以创造更有利于愿望实现的因果条件。而拥有睿智的人，就懂得如何以豁达超然的心态去面对所有的结果，而不患得患失。毕竟，逆境有助于磨练心性，引发对佛法的探索，让我们更加善良且具有同理心。面对挑战时，以佛法为支柱，能够带来内心的平静，并培养出慈悲之心。逆境也是一种因缘，通过正确的态度对待，可以促进我们修行的进步。遭遇逆境，提醒我们自身的不足，促使自我改进，积攒福报，并培养出对世俗的超脱心态。同时，逆境也可以被视为一种增上缘，让我们更加深刻地体悟生命的真谛，超越对世俗享受的追求，培养出对解脱的向往。另外，如果我们不将自己看作一个独立不变的实体，就不会容易产生强烈的愿望和执着。佛教教导我们认识到，自我实际上是没有固定永恒的实体，而是由无数变化的因果条件所构成。当事情不符合我们的愿望时，这也是因为我们执着于一个虚幻的自我，而事实上自我是没有固定的、不可靠的。与此同时，保持一颗谦卑的心态，意识到我们的能力和掌控力是有限的，这有助于避免过度的执着和贪欲，从而更理性的追求目标。我们要相信当下的安排是最好的安排，即使是在事与愿违的逆境中，我们也能从中发掘闪亮点，让生命迸发出美丽的浪花。蓄势待发后再继续出击。感谢你看到最后，如果今天的分享给你带来一些感悟，请按个赞给我回应，回复一句我自在。愿你在顺境逆境都能安详豁达。还没订阅频道的，请点击右侧的按钮，与我建立更深的连接，让我们一起传播正能量。